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今天我哋會介紹 Thermomix TM31嘅一個常見故障，溫度連接器 E23。呢個問題通常出現喺你嘅機器無法正確顯示溫度，或者完全無法啟動。首先，確保你嘅機器已經關閉，然後檢查電源線同插頭，確保冇鬆動或者受損。接住，我哋要檢查溫度感應器。打開機器，輕輕撥開底部嘅蓋，揾到溫度感應器，檢查佢嘅連接是否緊固。如果你發現連接唔緊密，可以用螺絲刀輕輕調整，然後重新組裝好機器並開機，睇下問題是否解決。如果問題仍然存在，可能需要進一步檢查。你可以考慮免費診斷我哋嘅專業服務，我哋會提供詳細嘅檢查，幫你確定問題所在。如果你需要專業維修，我哋提供上門取件送件服務，方便快捷，讓你無需擔心。當然，維修之前我哋會提供報價，讓你清楚明白維修費用。如果你已經確認咗溫度感應器無問題，但依然出現E23錯誤，可能就係內部電路出現故障。呢個情況下，建議聯絡我哋進行更深入嘅檢查。我哋嘅技術團隊擁有豐富經驗，能夠快速定位問題，並提供高效嘅解決方案。記住，及早處理問題可以避免更大嘅損失。希望今日嘅教學可以幫助到你，讓你嘅 Thermomix TM31再次為你嘅廚房服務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